Cherry Xtrfy 全新的游戏键盘 K5 V2 来啦！外观非常特别，是一幅画，名字叫做洪流，是由瑞典的艺术家设计的，有海水和丝绸的感觉，冷暖色对撞很有冲击力，细看纹理又很有质感，单独看每颗键帽有一种雨花石的感觉。材质是5面热升华 PBT， 表面阻力刚刚好，不会打滑或者晃动。Shift 和空格按起来很顺畅，整体按下的感觉很踏实，而且很静音。游戏键盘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要快，上一代 K5 可是 CSGO 冠军战队 Vitality 的同款键盘，这一代依旧延续优秀的电竞素质，凭借快速扫描技术完成扫描一次，所有按键只需要0.5毫秒，绝不拖你后腿。65%配列很紧凑，搭载 Cherry MX2A 红轴，寿命相当长，支持热插拔。游戏键盘的灵魂 ，RGB 灯效，亮度不错，颜色分布很均匀，加上按键的效果，感觉一下子动起来了，有点水族馆的感觉。所有灯效、按键红边程都可以通过键盘本身来调，不用额外下载软件。盒子里还送了一个同主题的大鼠标垫，把键盘放上去可以完美融入。这一套的价格是1299元，喜欢的话不要错过哦。